见绝学无为贤道人，不除妄想不求真。无名实性即佛性，幻化空生即法身。法身绝了无一物，本源自性天真佛。五音浮云空去来，三毒水泡须出没。正实相无人法，刹那灭却阿比业。若将妄语狂众生，自遭拔舌成沙劫。顿绝了如来禅，六度万行体中圆。梦里明明有六趣，觉后空空无大千。无罪福无损益，即灭性中莫问秘。彼来沉静未成魔，今日分明须剖析。谁无念谁无生，若实无生无不生。换取机关木人问，求佛施功早晚成。放四大莫把捉，即灭性中水影浊。诸行无常一切空，即是如来大圆觉。决定说表真圣，有人不肯认情真。直截根源佛所应，摘叶寻枝我不能。摩尼珠人不是，如来藏里今收得。六般神用空不空，一颗神圆光色非色。尽五根得五力，为正乃知乃难可测。近里看行见不难，水中捉月争年得。常独行常独步，达者同游涅盘路。吊骨神清风至高，冒翠骨刚人不顾。穷世子口称平，实是生平道不平。平者身长披履合，道则心长无价真。无价真用无尽，力无应机终不宁。三生四智体中圆，八解六通心地应。上士一觉一切了，中下多闻多不信。但自怀中解垢衣，谁能向外夸精进？从他棒任他飞，把火烧天徒自疲。我闻恰似饮甘露，消融遁入不思议。观恶言是功德，此则诚无善之事。不因善谤起怨亲，何表无生此忍力。中一通说一通，定会圆明不至空。非但我今独达了，恒沙诸佛体皆同。狮子吼无畏说，百兽闻之皆脑裂。相向奔波失却威，天龙即听生心悦。游江海涉山川，寻师访道未参禅。自从认得潮汐路，了知生死不相关。行一禅坐一禅，语默动机体安然。纵欲风刀常坦坦，假扰毒药也咸咸。我师得见燃灯佛，多劫成为忍入仙。几回生几回死，生死悠悠无定止。自从顿悟了无生，于诸融入何忧喜。入深山住然惹，沉阴幽邃长松下。悠游静坐也生家，聚集安居时潇洒。觉极了不施功，一切有为法不同。住相不施生天福，犹如养剑摄虚空。视力尽
见还罪。招得来生不如意，争似无为实相门。一操直入如来地，但得本莫愁末。如镜琉璃含宝月，既能解此如意珠，自利利他终不竭。江月照，松风吹，永夜清宵何所为？佛性借诸心地应，误入云霞体上衣。降龙波，解虎袭，两孤金环明历历。不是标行须是持，如来宝藏清中基。不求真，不妄断，了知二法空无相。无相无空无不空，即是如来真实相。心净明见无碍，豁然盈彻周沙界。万象生罗以现中，一颗圆明非内外。或达空波因果，莽莽荡荡遭殃祸。气有着空并亦然，还如睥睨而投火。舍妄心取真理，取舍之心成巧味。学人不了用修行，真诚认贼将为子。损法财，灭功德，莫不由私心意事。是以禅门了却心，遁入无生之见力。大丈夫秉慧见，般若风息金刚焰。非但空吹外道心，早晨落却天魔胆。正法雷及法鼓，不辞云溪洒甘露。龙象触踏润无边，三圣五性皆醒悟。雪山肥腻更无杂，存出醍醐我常纳。一性圆通一切性，一法遍含一切法。一月普现一切水，一切水月一月色。诸佛法身入我性，我性同共如来河。一地具足一切地，非色非心非行也。弹指圆成八万门，刹那灭却三奇劫。一切数据非数据，与无灵觉何交涉？不可毁，不可占。体若虚空悟崖岸，不离当处常湛然。秘籍之君不可见，取不得，舍不得。不可得中止莫得，莫实说，说实莫。大师门开无拥塞。有人问我解何中，报道摩诃般若力。或是或非人不是，逆行顺行天莫测。吾早曾经多劫修，不是等闲相狂惑。见法床立中指，明明佛翅朝西市。第一迦摄手传灯，28代西天记。法东流入此土，菩提达摩为初主。6代传一天下闻，后人得道何穷数。真不立，妄本空，有无俱浅不空空。20空门缘不着，一性如来体自同。心是根，法是尘，两种犹如镜上衡。衡垢尽除光始现，心法双旺性即真。皆末法20事，众生福薄难调制。去圣远兮邪见深，魔强法弱多怨害。闻说如来顿教门，恨不灭除令瓦碎。坐在心，殃在身，不须怨数更尤人。欲得不招无间业，
见呢。莫谤如来正法轮，旃檀林无杂树，玉密生尘狮子住，静静林间独自游，走兽飞禽皆远去。狮子吼，狮子儿众随后，3岁便能大笑吼。若是野干竺法王，100年妖怪须开口。圆顿教不人情，有疑不决直须真。不是山珍逞人我，修行恐落断肠坑。非不非，是不是，差之毫厘失千里。是则龙女顿成佛，非则善心生现罪。5早年来积学问，一诚讨书寻经论。分别名相不知修，入海算沙徒自困。却被如来苦苛责，属他珍宝有何益？从来乘凳觉虚行，多年枉作工程客。总信邪，错知解，不达如来圆顿智。2乘精进莫道心，外道聪明无智慧。亦愚痴，亦小癌，空拳指上生10劫。直指惟越往施功，根进法中须孽怪。不见依法即如来，方得名为观自在。了即业障本来空，未了应须还数债。机逢王善不能参，并欲依王真得着。再欲行禅之见力，火中生莲终不坏。永失犯众悟无生，早时成佛于今在。狮子吼，无畏说，身皆懵懂顽皮答。只知犯众障菩提，不见如来开秘诀。有2比丘犯淫杀，脱离荧光真罪劫。维摩大士顿除疑，犹如赫日消霜雪。不思议解脱力，妙用恒沙也无极。4世供养感持劳，1两黄金亦消得。本骨遂生为足愁，一句了然超百亿。法中王最高深，恒沙如来同共振。我今解此如一珠，信受之者皆相应。了了见，无一物，亦无人，亦无佛。大千沙界海中欧，一切圣贤如电伏。假使铁轮顶上悬，定会圆明终不失。日可冷，月可热，众魔不能坏真说。相架真容蛮净土，谁见螳螂能拒彻？大象不游于兔径，大物不居于小节。莫将管见谤苍苍，未了无经为君绝。恭诵弥勒救苦真经。佛说弥勒救苦经，弥勒下世不非轻。灵宝齐鲁领3地，拈花印证考3圣。落在中原3星地，大正四川王桃心。天真收元挂圣号，等待时至点神兵。云雷正开悟极土，天下神鬼不安宁。今在人天中华母，9连圣教归上圣。天花老母垂玉线，收元显化在古东。南北2极连中续，
浑圆古刹在中央，老母降下通天窍，无影山前对河童，因而要想归家去，持念当来弥勒经，用心持念佛来救，朵朵金莲俱超生，是得西来白羊子，香儿点铁化成金，每日至心常持念，三灾八难不来侵，要想成佛请礼拜，常持聪明智慧心，休听邪人胡说话，劳酸一马念无声，老母降下真天咒，用心持念有神通，满天星斗都下世，五方列仙下天宫，各方城隍来对号，报事灵童查得清，三官大帝慈悲助，赦罪三曹救众生，救苦天尊来救世，钦点文部皆地神，八大金刚来护法，四位菩萨救众生，仅领36员将，500灵官紧随跟，辅助弥勒成大道，保佑香儿得安宁。北方真武为将帅，青脸红发显神通，扯起罩旗遮日月，头顶身罗七宝星，威震北方为帅首，肃清诸恶化甲兵，搭救猿人香儿女，火光落地化为尘，四海龙王来助道，各驾祥云去腾空，十方天兵护佛驾，保佑弥勒去成功，弘扬两道归家去，转到三阳弥勒尊，吾皇敕令即下生，收服难言归正中，来往照下真言咒，传下当来大藏经，因而刹女常持念，邪神不敢来近身，持念一遍神通大，持念2遍得超生，持念3遍神鬼怕，魍魉邪魔化为尘，修持劫内寻路径，念起真言归佛令，南无天元太保阿弥陀佛，10叩1叩3叩3叩4叩5叩6叩7叩8叩9叩10叩手。爱详祈福诵经回向文，弟子姓氏姓女请各报自己姓名。姓氏陈雷安，姓氏江美纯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愿将以上诵经功德，功转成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天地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祖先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父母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子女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回向于十方无形大德，恳叩请辞，弥勒祖师，南海古佛，济公活佛，月会菩萨，慈悲做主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战争止息，世界和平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祈求风调雨顺，国泰民安，世所至导，
圣慈昭阁采纳。圣慈昭阁采纳。南无当来下生弥勒尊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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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好，那感谢各位前贤一起诵经，后学今天导读到这边，大家晚安。谢谢雷安讲师，也谢谢各位前贤，大家晚安。江老师晚安。很优秀的陈主任的晚安，晚安。感恩感恩护前人慈悲，感恩各位点传师慈悲，各位点传师、各位领任、各位副领任、各位组长、各位坛主、各位讲师，各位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黄坛主晚安。连前贤晚安，林前贤晚安。晚安。晚安，谢谢啊，谢谢你们啊。林爸爸了。拜拜。晚安，林爸爸。拜拜。晚安，晚安。拜拜。晚安。阿姨晚安哈。前贤们，大家晚安。明天见哈。张组长晚安。黄坛主。拜拜。黄坛主了，晚安了。拜拜。拜拜。